长得是貌不惊人，一出来我卖揶揄他，现在真的要叫一声大师，真的厉害。十五岁有85岁的老成，有没有看到他的声音？太令人怀念的音色哦，像老唱片出来的那个音色，完全就是黑胶唱片30年代、40年代完全一样。而且他很厉害，是那个时候那种 Enga。
他的转音啊，对，要很到位，他好厉害，很漂亮，那个转音转的也很好。前面这个，所以这个歌是日文歌曲，文夏老师他们把它填词重新唱过，在台湾当时啊，哇，那卖的疯掉了，是啊，没有人不会唱这首歌，太感人了，因为一开始出来以为他是来搞笑的，对的，对，以为你是说搞笑的，对，然后又选了一首老歌，啊，年轻人唱老歌不搭不起，没有想到他一张嘴一张口以后不得了，真的仿若天哪。我很好奇，你是跟着老唱片学唱歌吗？对，一张嘴只有一只蛤蟆在一张嘴，一只蛤蟆一张嘴，两只眼睛四条腿，乒乓乒乓跳下水呀，蛤蟆不吃水，太平年。所以，我强烈的建议他去找老师看前世今生。我认为他的前世一定是一位演歌歌手哦，应该对，真的，因为很少见说这样的年纪哦，能够有这样的这样的一个重点是他浑然天成，对，你不说你他也不是被逼的，你平常不会都是只是听这些歌吧？你会听周汤豪睡到分手吗？不会，那个哎，那你都听一些比较以前的歌，对不对？哦，对啊，最新的歌有听过什么？最新的永保安康有听过吧？笨小孩有听过吧？打到我们新北，他是很诚实的，所以他一定是哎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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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不是这样的夜晚？你才对嘛？但是那首歌也三十年了，二十来了，也快三十年了，所以他一定是某位演歌歌手哦，借尸还魂，哎。又会上演歌，那不行。那我本来他想说，我们逼他去学《小幸运》，但《小幸运》这个歌没有，是不是这样夜晚你才这样想就红嘛，对不对？嗯，小幸运好像比较强。是啊，小幸运，来来，第一题，老师给他唱一下，来。是不是这样的夜晚，你才会这样的想起我？这样的夜晚，是在电话。小幸运，小幸运真的 OK 啦。离合花来，小幸运试看，好来。哇，这老派唱腔呢，哦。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那陪我淋的雨，一幕幕都是你，一尘不染的真心与你相遇，好幸运。可我已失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但愿在我看不到的天际，你张开了双翼，遇见你的注定，他会有多幸运。小讨厌，小讨厌，没事没事，没有，他就是要唱这个版本，好讨厌，他唱老歌，这个版本很像用二胡拉的，有没有？对，知道哎，有那个感觉啊，没有，他住一个老灵魂，对，哦，住了一个老灵魂，这个听比听到会生气，现在正在我很少录影录到最后想要安口的，对呀，对呀，反正给大家带来欢乐嘛，日文歌曲最会唱是哪？最拿手，熊高一熊拿手，因为。观众朋友看到这里一定哎呀节目怎么可以结束了，对不对？亚瓦达亚瓦达睡这条睡直接来来来卡斯托我莫那我莫为不拉克哟马克的莫托莫托可能